找朋友前辈讨论。戒慎恐惧，孩子一发生问题就紧张。好好问，问不出所以然。疲累无助，孩子教养问题是否仍困扰着你？教养一点都不难，跳养 APP 有解法。开启跳养 APP， 填答孩子教养状态，从日常生活作息进行全面的教养评估，按下送出，获得专家教养智慧，有专家视角找出潜藏原因，完整理解孩子现在最关键的可教养点。教养客制化，提供不同孩子专属解法，设定定时教养提醒，破除教养盲点，简单养成教养新习惯，开始执行，发现孩子的成长改变。这件事情在你的小朋友上面是 OK 的，我们需要花比较多的时间在这边陪他。爸爸妈妈呢，可以借由这个 APP 真的帮孩子做到优势最大化，劣势不绊脚，而且还可以一起自信快乐的成长。跳养 APP 针对2到12岁成长黄金期的孩子给予适性分析，根据自身的状况选填，系统再综合分析，列出孩子的优缺点和注意事项。给的结果，给的分析都会是我当下的一个困难点，然后刚好就可以解决我当时的一个教养困惑的地方。跳养是一套由儿童心理专家研发，突破东方传统迷思与框架的教养软体，针对孩子的行为观察，直觉性的填写题组，适才适性的系统，将分析专属你孩子的个性改善建议。已经陪伴了好多孩子十多个年头了，从小麻烦到小骄傲的过程也陪伴了许多父母，从烦心伤身到信任放手的旅途。透过迪菲尔十多年的食物引导经验、儿童发展、儿童心理、正向教养引导以及脑科学的理论基础，我们发展了跳养，它可以帮助你完整的辨识孩子的特质。这些陪伴与理解的经验，让我们发现每个孩子都有能力成为最棒的样子。及时的教养修正提醒，隐私客观而不批评，盲点破除，一次学习一个最关键的技巧。跳养是一个公正客观指出盲点，保护你的隐私，不做批评指责，并呈现具体改善方案的教养协助软体，让自己成为最自在的父母，让孩子成为最棒的自己。现代父母的育儿助手，专属 EQ 教养跳养 APP， 即刻下载试用。